啊，牙医小姐，好久不见。伊甸，你又喝醉了。啊，牙医小姐，恭喜你，终于得偿所愿。嗯？嗯，难道是我猜错了吗？你的声音里明显多了几分难得的欢喜，似是旧友重逢，知音得遇。啊，若我说错了什么，牙医小姐，这一杯就当是我自罚吧。啊，杜鸦小姐送给我的这杯酒，我实在是无法拒绝。杜鸦，对了，你一直在大厅里，看见杜鸦去哪儿了吗？啊，我当然看见了，他似乎是往乐土深处去了吧。我记得艾丽也在。杜鸦和艾丽西亚。放心吧，牙医小姐，有艾丽在，杜鸦小姐不会有事的。那么这一杯敬艾丽，也敬杜鸦小姐。伊甸，你真的不能再喝了，你已经醉了。牙医小姐，你知道吗？在那个已然逝去的时代，我曾饮过世间所有的琼浆玉露，而眼前的这杯，的确，它也称得上是佳酿，但若与那些美酒相比，还是平淡了许多。但就是这样一杯酒，我却无论如何都不想放下，他在不断诱惑我，让我再多喝一点，再多渴求一点那些新世界才有的滋味。杜鸦和艾丽西亚在一起，我有种不妙的预感。